啊，咱今天再来看一个小户型的躺平房，但是你们看见了吧？哎，好歹是有空调，这个玩意儿其实真的很重要。这个能耗我也给你们大家照一下啊，3级能耗的，这个咱东西不遮不掩，因为什么呢？很多有些人就说5级能耗什么之类的，现在已经或者很多地方你想找5级能耗的空调很少啊，说实话很少。但是我承认出租房来讲，1级能耗空调基本上也很少，基本都是3级能耗的。反正只能是怎么说呢，环境就是这样，大家这么用就完了。但是屋子很小，所以说你空调其实用不了多少电，面积本身就小，你看转一圈基本一镜到底了。房租也便宜，这是电梯房啊，电梯的11层这么一个小户型，然后带空调，3300块钱租一整年。有一些老粉儿可能说啊，哎，你之前拍过跟这个一样的3000块钱一年，这怎么变成3300了，涨价了？其实是不是啊？为什么呀？因为这个房带1年的宽带，这个房主他把这个宽带费交了，所以说呢，有这1年的宽带在里面，等于基本上就是说，等于你已经装完了1年的宽带，是这个意思。因为联通这边了，咱银滩这边联通的宽带，你装的话报装是200块钱的出装费，然后后面使用的话呢，就像我们家自己使的那个200兆的带宽，它是1个月30，1年的话，对吧？也得300呢，所以说等于是你报装加上使1年，差不多500块钱。我们家自己家那个是那样的啊，我自己家那个就是1个月30，啊，200兆的这个联通宽带，但是它这个已经不需要你报装了，而且已经都开通好了的，你进来直接输账号密码直接用就行，使1年，其实还是赚了的。说实话还是赚了的。你想嘛，你要是自己弄的话，差不多500块钱，像我自己家就是报装200，然后1年360的这个宽带费。它这边的话，直接就是变成3300租一整年，等于你多花300块钱，省500，也是可以的，对吧？也是可以的。这是洗衣机，洗衣机的话，它这边有点老，它是个双缸的，它的卫生间因为比较小嘛，对吧？你看出来，卫生间小的话，咱就买那种加长管，然后把2个管往里一甩就行。现在这边基本都是这样的，买那种加长管就可以了。洗澡的热水器在里边，然后它没有放洗衣机的话，卫生间腾出不少面积来，也算是还行。冰箱呢？这儿呢，我看着半边冰箱了，这是一种大的冰箱啊，相当好了，对吧？其实你们觉得贵了300块钱，但是你省了1年的网费，其实还是更合适的。说实话是更合适的，你这么算就知道了，相当不错了。3300块钱租一整年，然后包1年的宽带。这小屋子，说实话你这块儿吧，位置腾一腾，放电脑桌足够的。那边就是晾衣架、晾衣服的嘛，对吧？这是爱琴海景小区，给新朋友介绍一下啊，老粉肯定都知道。这爱琴海景这生活特别方便。这个小区的南边是有一个集，叫小摊集，每5天开一次，反正集上什么都有卖的，就赶集嘛，水果、蔬菜啊、花果梨桃啊，什么都有，日用品、衣服乱七八糟什么都有。然后小区的这边西门还有快递驿站，有发廊，有超市，然后南门有公交车站。北门也有公交车站，其实不过北门那边没什么去玩的地儿。从这儿从这个小区走到海边的话，走路半个小时，稍微有一点远，但是就是这边租金很便宜。这个厨房还是天然气的，你看，天然气的厨房，这一套下来3300块钱租一整年，还是那句话，再包1年的网费、宽带费。进来直接输账号密码，直接登录就能上网了，不用你自己去办，然后也不用去交这个费用。相当好了，这个是1.5米乘2米的一个床，说实话一个人住完全够用了，而且屋子小一点吧，一是说它好收拾好打理，二是说这个空调开了，还是这句话，省电费，你空调开一会儿就凉快了，相当好了啊，冷暖的，当然你冬天的时候你再开会儿直射就行了。能耗啊，咱不遮不掩，3级能耗确实是这样的，因为什么？你现在买个1级能耗的空调，恨不得比房租都贵，对吧？行，这个视频咱看到这儿吧，然后有喜欢的朋友帮忙点赞，感谢大家支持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各位。